而基隆一个警察太太诉请要离婚，原因是没有办法忍受他在睡觉时的打呼声，说5年来呢都没有办法好好的入睡，所以以夫妻中有重大不治恶疾为由诉请离婚。这个警察其实已经动过2次的手术，希望能够治疗了，2个人也协议分居当中。不过法官认为这实在不算是重大不治恶疾，驳回了离婚的请求。打呼声竟然成了离婚主因。一名黄姓远警的妻子因为受不了自己打呼声太大，不愿意继续维持5年的婚姻，还说自己的严重鼾声属于重大不治之恶疾，向法院提出离婚诉讼。我没有错，为什么要离婚？而且如果睡觉打呼可以离婚，那全台湾他是不是都离光了？妻子3年前向法院诉请离婚，说丈夫只要一打呼，20平的室内空间内都听得到。但黄姓远警反驳，说自己治疗打鼾已经动刀2次，而且为了工作，2人分居2地。不明白妻子怎么还会用打呼当作借口，而且2人结婚前好几次出游在外过夜。如果妻子不能接受鼾声，为何还要和自己结婚？远警妻子的娘家则是大门深锁，没人出面回应。对我来说是精神折磨、精神虐待、精神暴力的来反诉请离婚。高等法院认定打呼不是绝症，丈夫虽然无法解决，但动手术已经有改诚意，驳回远警妻子的离婚请求。TVBS 新闻刘新奎、廖宗庆，基隆桃园采访报道。